关野街到了，正对面这就是边纳总监大厦，1楼就是它的葡国木偶餐厅，超有名的打卡地啊。进入这个关野街，关野是澳门第81任总督关野先生的名字命名的。这条街其实总共才不到150米长，只有5米宽的一条街，但是这么热烈，这么火爆，而且这路两边的这些老建筑都是原来的风格，一点都没有改动，加上这闹闹哄哄的这种各种的招牌哈，让人看着好绚烂，好热烈。走在里头好有烟火气，真是舒服。这条街简直是浓浓的充满了澳门味儿，全是吃的，有杏仁饼啊、榴莲啊、各种牛杂啊，还有榴莲雪糕。那就挑一个吧。榴莲雪糕他们也有。是不是？这可以吃啊？哪有？这个可以有是吧？对。猫山王，前面的低，后边的高。哎，你自己的呢？自己的顾不上。眼前打眼的就是兵房斜巷两侧的颜色夺目的建筑物，有那么多的涂鸦，还有特色的文创。真是忍不住的要打卡。